喂，哎，你师傅，好，感恩师傅，感恩师傅，感恩师傅，我第一次打通图腾电话。好，请感恩讲。释迦牟尼佛，感恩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感恩那么大悲普光功德山佛，感恩师傅，我自己的业让自己背，不让师傅背。请师傅麻烦看一下2012年属兔的男孩。是你孩子吗？还是帮别人问的？啊，对，是我儿子。我想看一下他身上有没有灵性，还是说是鼻子的问题？胖胖的，啊，对，属什么？你再讲一遍。属兔。 2012年属兔他，应该是属兔吧？所以又对，他问阳历是你一遍了。 2012年，农历还没有过年，是属兔，但是12年他就是龙年了，我不知道他到底属兔还是属龙，我就因为没过年，我就一直给他按属兔算的。他是几月份的嘛1月12号。 12年，是属兔。你这个孩子喜欢吃东西，是他就是总爱饿，总爱吃，哎他爱吃一些小零食。不停的吃，他身体有一点小问题，对，他现在就是老是爱咳嗽咳嗽，我不知道他鼻子还有一点问题了，然后会鼻子上面还有一点问题。鼻炎是。对对，为什么呢？因为他这个兔子是白色的，但是他鼻子这一块是黑的，所以他鼻子上一定是有问题的。啊，怪不得他总咳嗽，可能也是鼻炎导致他总爱咳嗽。一起的。那我知道。他这个图腾，兔子左边这个肺部，我刚刚看到也是业障，连着他这个呼吸道，啊，他呼肺部吸道到鼻子这里有一个稍微像这个水管那么粗的一条黑的连着的，所以他这个问题就是一个问题，就是说他咳嗽也好，鼻子不舒服也好，都是他这个业障。啊，都是业障。对，业障导致的。对，没有看到灵那性，我每天给他念。但是你要念小房子。啊，好，我给他念。37张小房子。好，师傅，那我给他要经者，就写要经者，然后我祈求的时候就消除他身上的业障，保佑他身体健康。对，祈求吗？对。好，我知道了。你念了这个37章以后，后面还要念一波25章的小房子。好，我给他念。师傅，就是因为我本身我组合缺口也比较大，你比方我给他念的话，就是他能收，他收到了吗？或者我的组合质量好不好？他可以收到呀，这个不影响。我就是怕我组合大，然后我有时候就以自存的方式念的，我怕有时候是不是就是我身上的就给拿走了，我怕他收不到。你自存的话，你烧送的时候写了他的名字，他就能拿到。你没有写名字，这个就很难。对，我念的时候是以自存的念的，但烧送的时候我就得写他名字的要经者。那没问题的。就这样的。你几年属什么？我看一看你念的质量。我是1988年属兔的，我也是，正常我身份证上是1987，然后我也是阳历1988年。88年也是属兔啊？对，应该也是属兔。你们家2只兔子了。我觉得俺俩冤结就特别大，他是1月12号，我都1月9号。就离这么近，然后还都是属兔的。兔子没有关系，他没有说相克很厉害，经常打架吵架。我就觉得可能俺俩前世可能是。87年属兔。你小房子质量可以呀？
啊，质量好。哎，你念的时候还是蛮用心我老的。觉得刚刚看到你图腾的颜色质量不了。好。我业障也挺重的，师傅。你这个图腾的颜色是浅棕色，啊，颜色还蛮好看的。你这个人性格也比较温顺，但是温顺不代表你这个人不会发脾气呀。师傅，我经常跟孩子发脾气。不要发脾气啊！你看看是不是这几期我就经常会给你们讲的这个事情，不要发脾气啊！他又不傻，10多岁的孩子其实脑子很好的，就是脑子很聪明。不要讲一些话伤到他的自尊心。我就是跟孩子方面，我觉得我自己也是造了很多的口业，因为他的身体一不舒服了，我就闹心，我就焦虑，然后我就讲他。他不舒服了，你不应该给他更多一点的关心啊，还要发脾气啊？哪有这样的妈妈？对，我不合格。越是生病的孩子，越想得到父母的关爱，你还要说他？我忏悔，我觉得我也对不起他，然后他的性格也受我很大影响。现在就感觉他就是没有那种像男孩子那种阳刚之气。以前影响到他，后面就不要再影响到他了。改一改脾气，管一管嘴巴，不要整天呱呱呱，拼命去讲他。是，我现在一讲他都不爱听。不能再讲了。少讲他。好，师傅。很乖的一个孩子，我刚刚看到了，蛮乖的呀。是特别老实的一个孩子，然后就是平时爱闹点毛病，有时候就是爱玩手机。他生病那是他想的吗？哪个人想生病？你讲给我听啊！赶快给他念小房子了。刚刚有没有跟你讲放生啊？没有，就说小房子了。1650条鱼。师傅，现在我们这儿就是放生不太方便，然后鱼也少，水也少，我可以找南方那边的师兄帮忙代放一下吗？可以呀。但是这个鱼有多长时间吗？还是我赶紧给它放完？慢慢放吧，大概3个月左右，应该没问题的。好的，师傅。我讲这个放生的事情，已经是给你这个时间比较宽容的，你听懂了吗？我听懂了，我明白。师傅想看一下家里佛台。佛台。佛台的右手边你还供了什么？没有供，就是佛台。没有供别的。哦，看到有一个小的灵性。我说上香的时候，有人会听见房顶上有点声音。把它念掉吧，21张小房子。不大，蛮小的一个。房子的要经者。对。好的，师傅，感恩师傅。师傅，那家里菩萨来过吗？佛台上。观世音菩萨来过，普光功德山佛来过，还有观地菩萨去过1次。太好了，感恩师傅，感恩菩萨。我感觉家里因为经常香也不怎么打卷，感恩师傅。先把家里的灵性念掉。好。好了。我一定念。感恩师傅，我自己的业障自己背，不让师傅背。感恩师傅，师傅再见。好，再见。